就现在我觉得心理压力 DKBP 大的原因倒不是比分的一比二落后，而是说现在我妖精这块这个武器不好用了，然后我辛德拉这套武器又有时光的一个克制，对吧？我觉得这个镜就是我的话我一定抢，对吧？就是我是 DK 的教练我一定抢，对啊。而且也不要给看见拿这种皇子这样的英雄，其实感觉是有一点点没有好很好的可以发挥他的优势。他要保的是上路的杰斯。其实这一场目前为止能看下来的话，宋贝克的空间还是比较大的。哎呦，这就是古玛游戏吗？是。原来这首卢锡安不变是我要选，我没有娜美，我选卢锡安。打扰了。那他搭配谁？对吧？就是这首辅助感觉又有变化了，因为齐亚娜来了。齐亚娜在齐亚娜这个淘汰赛阶段，现在这个英雄没出啊，只有在这个小组赛阶段。这场你别说，他真有可能出艾克塞拉斯这种辅助跟你主打架的。我已经忘记了，那个可能早在 S3 的时候 对出过。露露你可以也可以接受，是的。我 owner 是直接因为上路的一个推线走到齐亚娜的一个野区，身上自己是多了一个蓝 buff， 在 Canyon 这里也是有惩的，两边应该是要拼惩，都是450的一个惩戒。但这时候妖姬过来了呀，妖姬过来瑞兹被打回家，这波 Showmaker 是做了很大的贡献的。是，那 Faker 也很小心啊，走位是往下面去偏，妖姬打过前手，但是齐亚娜随后跟上控制，那这波伤害够了。哇，这波是两局啊 ！DK 的这个双人，这个中野双人组是选瑞兹的缺点，还是这个英雄被抓还是比较尴尬的。可这波已经是链子被链到以后 ，Canyon 带着水元素的伊绪塔尔之风，再加上立刻 W 技能从后方拿了一个土元素。哎，这波 Canyon 被 EQ 挑起来以后 ，Owner 直接配合被动的一下平 A 击杀掉了 Canyon。长期的抗压，很长时间没有队友过来了，因为打野的位置也已经暴露了。我们没办法，这个距离交了闪以后还是被幻影锁链给锁住，但欧呢开着扫描过来，而且这个刚好利用一个视野的小转角，一直在溜边，对，所以 Canyon 才会往左边走，他可能就是想赶紧回去把这个蛤蟆打一下自己上溜。而且我们会发现其实蓝色方的那个眼睛已经是注意往右侧去插了，甚至在屏幕上我们看到 Showmaker 看到这一幕的时候自己都很惊讶，哎，这里怎么会有个人，是他怎么会从那边出现。镜头回来我们就看到堪被，那说到重任峡谷前锋，现在是双方的这个必争之地，两边的 AD 都没来，而且两边辅助都到六了，但这个时候其实双方这样拉扯，我发现贝克尔这次扭身没能扭掉，而且摸上一个链子还是被定住，魅惑再接圣达登场，最后还是钱娜拿到这个人头。哇，第二链就直接让贝克这个定身是必定要吃到 Burial 的一波控制的，在小组里交 TP 是看着一个 TP， 古玛又是第一次被套虚弱，伤害没有办法把 Ghost 打到比较被会被换掉的一个血量，一技能落弹冲击给到以后 Ghost 的顺利的击杀了古玛又是，大家一起吃，不让贝克吃这波线。这李哥没闪，精彩绝顶，但是没能定到链子也扭过，哎呦，但是酒桶这个一闪就扭不掉了呀。哇，飞克这波我感觉其实走左边有点大意了，他走左边的意思是知道自己的打野有可能要从左边过来，因为他走那个位置精彩绝顶虽然空了，但他完全封住了飞克往后退的位置。是，我也看到网上很多人在重新的讨论，怎么说，就是飞克在2016年在打那个他们击败了 Rust Tiger 的四强，然后在斯坦普市中心打跟三星的这个决赛之前，然后他自己写了一篇文章，那篇文章的标题叫做不死者，大家可以在我们各大的论坛里面去搜索，应该都能搜到这篇文章啊。那篇文章里面也是聊了Faker的心路历程，当然今天已经跟那个时间点我觉得Faker又变得更不一样了，但这把其实 DK 是古玛，尤其是拿肉身加上 Kira 的一个守护者啊，把这波完美先目全部吃掉，不让你清后方的一个线。啊，这妖姬跟齐亚娜都不是你好的先手目标。是的，这波Showmaker Owner 这波已经是交 EQ， 加上 Kira 的一个狂野生长保住自己的状态，加速 Showmaker 的一个发育，两个人一起推塔，这个先锋撞一下，要不要掩护撞一下内塔呢？但这波 Showmaker 的链子是空了，这波感觉链到又要交闪，是，所以现在踢完众人，哎，就在中路尝试找机会再加狂风，但是自己古玛 UC 回头要被华仔定住了，虽然一丝血选择往后拉开以后被 Showmaker 的一个点火给烫死，下来的堪直接一个一技能接上永双定到两个，飞个一丝血必须要交闪拉断 Showmaker 的一个幻影锁链，正面还想再追吗？又是一个一闪想杀的就是 Kira 的一个露露，但是交了闪现躲了盛大登场，但躲不掉 Showmaker 的一个恶毒印记啊！哎呀，成也古玛败也古玛呀，这场哦有妖姬哇！ Showmaker
修梅克，我的天，突如其来的又换回来，利用自己的一套漂亮的连招加上闪现，你看你第一时间秒不掉技，他可以反打你，对啊，他反架你，这波露露给个加速啊，一上来嘟嘟嘟嘟嘟，然后Ghost叫狂风，我也交，但交了狂风以后，你没有拿闪，他的闪是没有拿来躲这波正面的一个伤害，对，然后进开始轻松去反架你，最后一个 Q 技能点火加 Q，酒桶这波发挥得也好呀，是。直接把四个人全部炸开，永生后面第两个后面又贡献了一个一闪，是这波蛋子哥站出来了，虽然 carry 啊第一时间已经给了即时妙想给这个看对吧，但是即时妙想结束，哇这个伤害已经飞可招不住了，对，但如果继续抢的话，李哥这边还有什么沙皇发条都可以拿出来用，嗯，收没可以看又开始了三连，差一点点第三连也打到是 Honor， 华塔虽然定住了，但修梅克已经进了冷却，库玛尤其是直接上去圣枪洗礼，在后面交 TP， 看要准备来开一波先手了，而且 Faker 感觉是第一个遇到开的人，这波怎么决定了 Q 技能先看一下草丛， Faker 觉得位置很危险，交了一个闪现，但是一个金蝉决定推到一个弱，这时候进场往这边抬 K 点，直接把 Faker 击杀，一个爆破球都把人给炸回来，在空中 K 点就被秒掉了， Honor 剩下一丝血，那么修梅克直接交闪现想要强留， Honor 也留了一个闪现，闪现离开了一个修梅克的一个追击，修梅克这一波先踩死了，再有一个金身。库玛又去想拿这个大人头，没有机会，这边被看顶了一下以后，后面 Ghost 华彩接上一下平面，轻松把库玛又去收掉，又是一波中弹冲击，体外被打团灭，这把比赛应该已经算是被打花了。为什么说这把 BO5 这么的有话题性、对吧，因为我们看到了 Showmaker 面对 Faker 这种，就是如果你是喜欢英雄联盟电子竞技的爱好者，你会发现这样的对阵太多太多的话题。当然对于我们赛区来说，对于 LPL 赛区的观众来说，我真的就建议大家，就是我们就当一个看客对吧，就是来享受这场比赛，欣赏。我们看到的前几局其实 Faker 是找回了自己的一个状态，但是在最关键 DK 已经陷入一个被拿赛点的一个局，算是一个背水一战的时候， Showmaker 利用自己的一个妖姬站了出来，有点难，就主要是你现在正面怎么开呢，现在这个Showmaker哇你看他两踩甚至把杰斯的闪现都踩出来了， Cannon 完全不敢去尝试这波伤害到底有多高，后面血回的还是很快啊，是的，开了一个苏瑞亚的一个战歌，但是根本找不到先手的一个机会， DK 的所有人员除了Showmaker的妖姬已经全部拉离了高地，中路的防御塔是被强化跑者直接一下给平 A 掉，那这样 T1 是就这个组合当时我们都说会戏称 Bengi 拥有一个锦囊对吧，就是控马教练给他的锦囊就是抓中抓中，但这把这个锦囊仿佛好像来到了DK 手上，你再一想，哎，扣马教练确实也在 DK 的正中，哎，对上了，历史总是很相似的，好用。我说我们看团神的消耗，红方已经血量不加，再次进，开启大招直接下狙，谁都不敢去做最后里面的阻挡，这一枪太痛了，痛入骨髓。这感觉刚刚多中了一枪的话，这 Cannon 刚刚是从七成血量开始吃完美谢幕的，是吧？更不要说后方 Owner 刚刚是直接被 Showmaker 就破壳到残血，他的大招也是直接炸出了。古玛又是里面吃到了一个狂野生长，现在已经是三路的兵线全掉了，当然还没有六个超级兵涌进，但是这个门牙感觉也扛不住 carry 啊，吃了一个幻影锁链，血量剩下三成左右。T1 这时候想要站着吃，但是西亚娜忽然一个近战绝技把 Faker 给秒掉了。后排看到 Owner 过去挑框到了两个人，但是根本没有任何的输出跟上，这个天崩地裂仿佛是 Owner 自己的一个坟墓，正面所有人都倒下，最后被 Showmaker 狂砍一个 Triple Kill， 在11-0-3的战绩里面，我们要恭喜 DK 把比分拉回到了2-2，这把 BO5 最终战歌响起，让我们一起期待决胜局到底是 T1 还是 DK。 又给了一个锦囊抓中吧，现在主要其实尝试过让那个 Canyon 把大部分的精力给下路，实际上不一定能有好的结果，而且古玛优喜的状态确实不错，但这一局啊，就刚才泽源也提到，他第四手抢卢锡安拿给古玛优喜用其实是有点强行的，第一没有娜美，然后第二就是他手短，面对左边这种大量的位移灵活，然后包括一个起来的妖姬，卢锡安的发挥空间几乎是没有的，然而古玛优喜依旧是打一个非常靠前的位置，是的，所以我有一个小猜想，就是有没有可能放出卡牌大师这个英雄作为第五局的交换，因为他们在前面是放出了盲僧，对，但是盲僧这个英雄其实非常的真的很好，非常的危险，一哥说实话打野一哥，对，好，我们来看一下本场比赛 MVP 也给到 Showmaker 所使用的妖姬，哇，这一场的伤害占比就进一步的拉抬到了 41.8%，证明 Canyon 把他前期的时间跟资源投注给中路，还是目前 DK 一个比较有效能够赢得比赛的方式。对。